你要过我看看吗？快吃完了，这两口。可是你要去上班吗？对啊。怎么办？嗯、我要去上班啊。你先去上班呢、啊？那你要跟妈妈去上班吗？妈妈。你顺便去上学好了。啊。好，我吃完了。嗯，还有一点呢，还有一点。吃不下。吃不下啊。来，那待会儿我要再弄一个丢进去。妈，不要哭。嗯，不要回去。嗯。他哭了，妈妈去上班了，我没办法。我妈没有换衣服，还没换衣服。快点呢，吃饭呢。爸爸。来，把抱上来。抱一下。上班赚钱钱，对对哈。还偷吃做好。什么时候？晚上我还吃饭呢、啊。什么？晚上我还吃饭呢、啊、哈。几点？八点。几点？八点。八点回来吗？对。那九点，那八点，那七点我们干嘛？那是晚餐吧。八点，妈妈就来吃饭了，好不好？嗯，我要换衣服了。